嗨，你最近看了文章，AI 的那与产品都只是工具，团购共赢真正经营的永远是人，觉得怎么样？有没有什么特别想法？那篇文章我觉得特别有意思，因为它不只是讲科技有多厉害，更提醒未来最珍贵的还是人。像里面讲到 AI 能做很多事，但它无法建立长期的信任和人际关系，这一点真的很有感触。对，他强调的就是人的不可替代性嘛。其实你有没有觉得现在很多人对 AI 技术有些误解，好像以为它能完全取代人，但文章里提到的那些信任、故事、陪伴，都是 AI 做不到了。是真的，尤其是陪伴的价值，像家人之间的连结，或是朋友之间相互支持，再强大的科技也不可能取代这种人情味和情感交流。所以文章提到的未来模式 AI 人共同体，用科技提升效率，但核心还是要建立在人跟人的信任上。我很认同这观点。对，这就牵涉到团购共赢和第五象限收入的概念。我觉得这两个理念特别有趣，它不像一般的商业模式就只专注在赚钱，而是更注重生活和人际关系的改善。你会买单这种想法吗？会耶，我觉得重点就在于，它不是叫我们非得变成销售高手去推销产品，而是说我们本来的日常生活就可以成为价值的来源。比如跟家人一起去逛街买东西，分享自己喜欢的商品，这样的方式感觉很自然，不会让人有压力。是，这概念挺有意思的。他强调收入系统是改善人生的工具，而不是让人被迫成为赚钱的机器。不像有些事业可能赚钱了，却因此牺牲了自己的健康、家庭时间，甚至跟朋友的关系。完全能明白这一点。像第五象限收入提到的3个收入阶段，特别让我有感。先从节流行开始，照顾自己和家庭的生活，再到分享经验和形成共同体。这种循序渐进的方式会让人更有安全感，也符合大部分人的生活方式。没错，他其实就是在强调以自己和身边人的需求为核心，产品和平台只是工具罢了。文章里还提到156模式，你有特别留意吗？感觉这是很有延伸性的一个概念啊。有啊，156模式真的很棒，从自己出发，再吸引5个志同道合的核心伙伴，然后6个人形成一个共同体。重点在于人在整个模式里的关系和互信，也不需要拼命去扩展数量，反而是建立质量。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温暖且可持续的模式。而且他还强调 AI 可以做的只是帮我们省下时间，像整理资料、设计或者是分析市场。人的注意力可以放在信任和关系的建立上，这正是机器做不到的部分，也是让这种共赢模式更有价值的地方。而且这样用 AI 就有了更好的定位，科技不再是我们生活的主角，而是一个辅助工具。像文章的最后提到 AI 人共同体的未来模式， AI 重效率，人重温度，制度提供回馈，人负责共同成长，这不就是一个相辅相成的可持久发展的理念吗？对，就像文章的最后一句话说得很直白，人永远比事重要。我觉得它不是空洞的口号，而是非常真实的一个提醒。我们努力工作的目的应该是让生活更美好，而不是为了服务那些冷冰冰的事业本身。